好，同学们，大家好。这个单元讲的是脚柱与脚椎。那么，首先我们来认识什么是脚柱，三角柱。我们先画一个三角形，那么，如果上面这个三角形跟下面三角形是全等的，然后它的周围呢，是三个矩形所围成的，那么这样就称为三角柱。我们再看一次，上面跟下面都是两个全等的三角形，三个侧面呢，分别是三个矩形，这样就构成一个三角柱。什么是三角锥呢？底部也是一个三角形。但是它的顶部呢，它们围在一起也就是说，底部是一个三角形，那么侧边呢也是三个三角形，侧面的三个三角形呢交于顶部一个点，这样就构成了三角锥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四角柱跟四角锥。什么是四角柱呢？那么底部呢，我们先围出一个四边形，四边形。那么也就是说，上面这个四边形跟下面这四边形是全等的，那么四个侧面呢也都是矩形，那么这样子围成就成为一个四角柱。那么如果说底部呢跟上面这个面呢是正方形的话，就形成一个正四角柱。什么是四角锥呢？一样的道理，我们底部呢做出一个四边形出来，那么顶部呢把这些四个面通通连接在一起。那么这样就成为一个四角锥，底部是四边形，那它四个面呢，一样是都是三角形，都是三角形，所以我们发现角锥的它的侧面呢，都是三角形，那么如果说每一个面都是正三角形的话，那么我们就称为正四角锥，那么底部刚好是一个正方形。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什么是五角柱。那一样，我们底部呢画出一个五边形出来。好，一样，底部跟上面这个面都是全等的五边形，五个侧面都是矩形，这个就是五角柱。什么是五角锥呢？上面这个面把它缩成一个点，就称为五角锥。老师故意坐在这上面一、二、三。四、五、六，好，没有做成功，我们做另外一边好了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好，一样的。底部是一个五边形。五个侧面交于一点，五个侧面全部都是三角形，那么如果底部呢是一个正五边形，那么而且呢，它的顶部刚好在正五边形的正上方，就称为正五角锥。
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些实际的例子啊。那么这是一个正四角锥，正四角锥。那我们知道底部它就是一个正方形，四个面都是正三角形，啊，当然边长都是八。那么我们要求这个正四角锥的高，就是这一段，啊，现在看步骤一。我们把底部的正方形连接它的对角线，那这个对角线呢，会跟我们的高相互垂直，形成这个灰色的直角三角形。那么再来呢，因为整个蓝色是正方形的对角线，我们利用1:1根号2可以算出来，就是8:8比八又根号二。所以整个蓝色的虚线是八又根号二，所以它的一半是多少呢？四又根号二。再来，我们根据上高定理，这个斜边是四又根号三，其中一股是四又根号二，所以根据上高定理可以算出这个正四角锥的高是四。那么接下来就是有一个正方形的纸张，它的对角线交于 O 点。若我们沿着 AC 向上翻折90度，什么意思呢？我们折折看，沿着 AC 向上折90度，来看一下，本来是一个躺在平面上的正方形，向上折90度。折完90度之后，使得 BO 垂直 OD，这是一个直角。我们要求角 DAB，DAB 就是这个角，它是一个立体的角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把 BD 连起来。那么根据直角等腰直角三角形的性质，可以知道1:1根号二。所以整个 BD 的长度是根号二。那么由题目已知的条件，可以知道 BA 也是根号二，AD 也是根号二。所以呢，换句话说，它是一个三个边都是根号二的正三角形。那既然是正三角形的话，内角几度？60度。好，我们要求正四面体。正四面体也就是正三角锥每一边的边长都是二，又叫做正四面体。那因为它刚好有四个面，每一个面都是正三角形。那么我们要求它的表面积，当然这一题并不难啦，因为我们把它展开来之后呢，我们发现它就是四个正三角形，四个正三角形，把它立起来看一点。四个正三角形，缩小一点。四个正三角形那么边长是二的其中一个正三角形怎么算呢？我们知道，我们可以利用公式，其中一块是四分之根号三边长的平方，就是根号三，因为有四块，你把它乘4倍就好了。最主要的，我们是必须了解就是。正四面体每一个面都是正三角形。好，我们这个单元就讲到这边，拜拜。